冰箱这种电器在厨房中的地位可以说是无可撼动，所以相信很多人在选购的时候也会比较重视。只不过如今市场上的冰箱，无论是品牌还是种类，都令人眼花缭乱。前段时间还有粉丝问，1字对开门，10字对开门，究竟应该选哪一种？接下来这一期，小东就结合自己的体验来说一说，在对开门冰箱的分类里，是1字对开门实用，还是10字对开门实用？1字对开门冰箱有哪些缺点？1字门冰箱在整体结构上一分为2，划为冷藏区加冷冻区。这种结构设计在具体使用过程中给人的感觉是简单方便，但同时也埋下了2个比较鸡肋的特点。1字门冰箱中间有隔板，存储能力会有一定局限性，不管是冷藏区还是冷冻区，因为中间隔板的设计会让两侧的空间直线距离缩短，特别是冷藏区会影响到日常的存放。比如一些大口径的鱼盘或者长度较大的蔬菜类都会遇到难存放的问题。这一点其实已经有不少人吐槽，即便是能存放长度较大的物件，也会浪费一些空间，给人的感觉是空间规划不够合理，不好满足特殊的存储需求。多数1字门冰箱没有多余的温度分区，由于1字门冰箱的门数少，打开冷藏区全部都会展现在眼前，所以在温区设计上它就存在一些弊端。市面上大多数1字门冰箱只有单纯的冷藏和冷冻2个温区，不存在变温区、保湿区等特殊分区。对于上面提到的这2点，相信使用过1字对开门的人会感同身受，而这也是越来越多的人逐渐将1字门冰箱换回10字门冰箱的主要原因。和1字门相比，10字门冰箱的优势显然更加突出。根据小东在第三方家电销售统计平台获得的数据显示，2024年我国冰箱市场的零售占比中，大容量的10字门冰箱销售占比高出1字门13个百分点，而10字门冰箱的走红，说到底是避开了1字对开门上面提到的2个劣势。在实际体验过程中，相信很多人也会发现10字门冰箱在结构设计上其实就具备优势。冷藏区存放更加人性化，因为10字对开门在结构上被分为了4个区域，其中冷藏区没有隔板设计，所以它的空间直线距离更长，同时也意味着10字门冰箱冷藏区的存放会更加人性化。像上面提到的1字对开门放不进去，或者会有空间浪费的鱼盘、长度大的蔬菜水果等等，都可以自由摆放。不得不说，这一点确实非常人性化。分区多，能够满足对温度不同要求的存储需求。变温区、母婴区、保湿区、真空区虽然听上去分区没多大意义，但真正用起来就会知道，冰箱的温区越多，越能够满足不同的存储需求的。以变温区为例，其温度可以自由设定，非常人性化。而且有一些家庭常备的药品，其实也是需要冷藏的。这个时候就会发现单独分区有多么重要。10字对开门冰箱应该怎么选？冰箱这种大家电，整个行业其实现在已经非常成熟，所以各个品牌之间的相关技术都差不太多。再加上冰箱的主要价值其实还是单纯的冷藏和冷冻，所以在选购上，在小东看来没必要投入太多，但有一些基础的参数必须要考虑进去，比如容量，选10字门冰箱，容量建议不低于500升。能效，作为一直通电的电器，能效等级不要忽视，首选1级。制冷方式，毫无疑问选风冷不选直冷。压缩机，记住双变频，包括变频风机和变频压缩机。循环方式，首选双循环、3循环，不要选单循环，不然会串味。说到这里，相信大家就明白为什么10字门冰箱比1字门冰箱受欢迎了。毕竟站在实用性和人性化的角度来讲，10字门冰箱带来的体验更好。俗话说得好，民以食为天。那么作为食物储存和保鲜的电冰箱来说，它在家庭生活中的地位自然不言而喻。所以说冰箱选不好，不仅是多花冤枉钱，还会影响生活质量。因此，很多人在选购冰箱时也会格外重视。但是，不可否认，随着科技的发展，目前市面上的冰箱，不管是品牌还是种类，以及价格方面，都让人眼花缭乱，难以选择。本期小东就结合自己的经验和教训，以我家换过3台冰箱的经历，给大家总结了选购冰箱的3买4不买原则，避免大家踩坑。冰箱的4不买。不买小容量的。选购冰箱时，大家第一个要面对的问题就是我家选多大的合适。有些朋友会认为我家人口少，应该选个小容量的，尺寸小还不占地儿。其实这是个很大的误区。就拿我家来说，第一台冰箱就是一台3门的小容量冰箱，虽然平时家里就2口人，但也根本不够用。日常的水果、饮料、剩菜剩饭就把冰箱塞满了，赶上逢年过节想囤货的时候，就十分头疼，只能选择性的扔东西，不仅浪费，还很心疼。所以在此也奉劝大家，对于冰箱容量的选择，建议还是往大的买更实用。特别是经历过疫情时期，显然400升以上的大容量冰箱更能满足家庭生活需求。
2. 不买制冷冰箱。市面上的冰箱分为制冷和风冷两种类型，很多人购买冰箱时，往往会忽略掉冰箱的制冷方式，会盲目的认为冰箱只要能制冷就不影响使用，但事实并非如此。传统的制冷冰箱的制冷技术相对落后，与风冷冰箱相比，不仅在节能和制冷效果上存在很大差距，而且最明显的弊端是冰箱内会结冰霜，如果不定期清除，不但会让冰箱的耗电剧增，还会影响正常使用。换言之，制冷冰箱的性价比很低，实用性差，所以建议大家选择节能性更好、制冷更均衡、控温更精准的风冷冰箱。3. 不买高耗电的。就冰箱的能效等级来说，目前市场上的冰箱多数以1级或2级为主。大家都知道1级能效的冰箱目前是最节能省电的，而2级能效冰箱日常耗电量与1级相差不大，但价格通常会便宜好几百，所以性价比会更高，更省钱。但是还是有部分人因为价格原因会选择高能耗冰箱，殊不知冰箱常年24小时运行，一直处于工作状态，高能耗的冰箱1年下来产生的电费会高得惊人。除此之外，高能耗冰箱之所以价格便宜，往往也是因为冰箱的重要部件压缩机质量不行，不仅使用寿命短，而且工作时还会产生很大噪音。4. 不买智能冰箱。你可能会问，现在不都说科技改变生活吗？为什么不建议买带智能功能的冰箱？在我看来，冰箱这种刚需电器越是功能多，就会显得越鸡肋。就比如可以连接 WiFi 带显示屏的智能冰箱，又是能刷剧，又是能听歌。其实这些只是单纯为了吸引年轻消费者制造的噱头，等你真正买回家后，就会发现大部分的附加功能1年都用不上一次。不仅如此，日常使用还会增加冰箱的耗电量。咱们要明白一个原则，冰箱的主要作用就是食物的保鲜和冷藏，实在没必要为了那些打着高科技口号的无用功能去买单。2. 冰箱的3买。1. 买双循环制冷的。上面也提到了，目前市场上的主流冰箱大多数是风冷冰箱，风冷冰箱主要是依靠蒸发器和风机来控制冰箱内的温度，所以它的制冷效果也和它的循环系统息息相关。就比如常见的单循环系统风冷冰箱，它的冷藏区和冷冻区是共用一个蒸发器和风机，这就导致不同食材之间会出现相互串位的现象，还有制冷效率差、耗电高的毛病。而反观双循环系统的冰箱，它的冷藏区和冷冻区各有一套蒸发器和风机，也就代表着不同温区可以独立控制温度，不仅可以避免食物串位，而且控温更精准，制冷更均衡。与单循环系统相比，实用性更高。当然，技术上更为优秀的还有3循环系统冰箱，但一般多用于高端的进口品牌，价格比较昂贵，性价比不高。2. 买双变频技术的。买过空调的人都知道，目前市场上的定频空调已经被淘汰了，原因就是温差大、耗能高还费电。其实冰箱和空调类似，定频冰箱也存在上述问题，所以淘汰也是迟早的事。因此建议大家首选搭载变频技术的冰箱，不仅能提高制冷效率，而且更加节能省电。但值得一提的是，风冷式冰箱主要靠压缩机和风机工作，所以咱们要选择双变频冰箱，也就是说它的压缩机和风机都是变频技术的，不然变频性能会大打折扣。3. 买10字门或多门款式。就目前风冷式冰箱而言，市面上销量卖的最好的基本上就是1字对开门、10字门、法式多门3种款式。其中1字对开门冰箱不仅容量大、颜值大气美观，而且价格还卖得便宜。为啥我不推荐呢？因为我家换的第2台冰箱就是这种双对开的冰箱，可以说使用体验感很差。别看1字门冰箱看着大，但实际上内部分区很少，只有冷藏和冷冻2个温区，而且单边宽度还很窄，能存放的食物十分有限。另外，它的制冷效率也低，因为你每次开门，冷藏区和冷冻区都会同时裸露在外，压缩机需要不停的工作才能达到原来的温度，所以也特别耗电。反观10字门和多门款式，在冷藏和冷冻区的基础上会增加变温空间，冰箱的分区多，就意味着能满足不同食材的存储需求。另外，它们内部空间在宽度设计上也更加合理，也能满足大块头食材的摆放和存储。虽然价格略贵，但更值得投入。3. 最后总结，结合上面说的，选购冰箱的3买4不买避坑点，再来给大家简单总结一下：1买风冷冰箱，不买制冷冰箱；2买大容量，不买小容量；3买双变频、双制冷循环的，不买单变频、单循环的；4买10字门或法式多门款式，不买1字双开门。好了，以上就是关于选购冰箱的全部内容了，希望对您在挑选冰箱时有所帮助。
冰箱，相信大家都不陌生。作为咱们日常生活中食材存储和保鲜的重要电器，是每个家庭不可或缺的家电之一。而纵观现在的冰箱市场，产品鱼龙混杂，价格参差不齐，这也导致很多人一不小心就买到了并不实用的产品，花了大把血汗钱买回家的冰箱，没用多久就出现结霜、耗电、噪音大以及食物串味等诸多问题。我家这些年也换过3台冰箱，本期结合自己的使用体验以及冰箱的选购技巧，告诉你5种不建议选的冰箱，希望能帮助大家成功避坑。1. 不选制冷冰箱。制冷冰箱就是我们俗称的有霜冰箱，相信家里的老一辈人对它都不陌生，在90年代基本是每个家庭的标配。制冷冰箱的优势在于，首先是价格便宜，1800块就能买得到，另外它的结构简单，工作稳定，理论上来讲，只要它的压缩机不坏，用个20-30年都没问题。像我老妈家那台就是老款的制冷冰箱，至今服役20多年了。但是它最明显的缺点就是冰箱内结霜，用久了冰霜会越来越多，需要定期去清除。另外就是它的制冷效率较低，始终没办法把冰箱做大，所以你会发现市面上还在售的制冷冰箱大多是小3门款式，容量一般较小，因此不建议大家选择制冷冰箱。现在的风冷冰箱不但制冷效率更高，而且可以做到冰箱内无霜，并且能把冰箱做得很大，更能满足日常大量储物和食物保鲜的需求。2. 不选小容量冰箱。以我换过3台冰箱的经验来看，冰箱在有足够摆放位置的前提下，买大不买小，容量越大越好，千万别相信什么按需购买，觉得家里人口少就买个小容量的。事实上你会发现，就算家里2口人，买个大容量冰箱也是很有必要的。拿我家来举例，刚结婚那会考虑平时就2个人用，就选个小容量冰箱，结果等入住后发现根本不够用，平时的剩菜剩饭和水果饮料就能把冰箱塞得满满的，更何况是逢年过节了。那个时期日常扔东西已经变成了常态，不但可惜还很浪费。所以在我看来，不论家里几口人，买冰箱至少400升以上。再者说，大家都经历了疫情时期，时刻都有囤菜的需求，小容量冰箱根本没办法满足。3. 不买双开门冰箱。市面上的大容量冰箱一般为双开门、十字对开门、多开门这几种款式，其中双对开门冰箱颜值高、容量大，且价格相对便宜，曾经红极一时。我家第2台买的就是双开门冰箱，结果实际体验感很差，根本达不到预期。双开门冰箱看着挺大，但实际上内部设计特别不合理，只有2个分区，左边冷冻，右边冷藏，中间还被隔板分开，实际上单边特别窄，尤其是冷冻室那边，连个整条鱼都放不下，更不要说逢年过节的，你想放一些带骨头的大块肉类，根本不可能。而且我发现双开门冰箱还很耗电，因为双门冰箱只有2个门，只要开门就相当于整个区域裸露出来，冷气流失很大，冰箱只有不停的工作才能达到之前的制冷效果，无形中就增加了能耗，所以不建议大家考虑双开门冰箱。反观不论是十字对开门还是多门冰箱，都不存在这些问题，内部的设计空间更加合理，宽度够长，可以满足大块食材的摆放，且多门款式制冷效率快，不会增加能耗。4. 不选单循环冰箱。目前市面上风冷冰箱的循环系统大致分为单循环系统、双循环系统以及多循环系统3种，在这里也和大家说一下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单循环系统是一个蒸发器加一个风机，负责把冰箱内的冷气循环到各个角落，这就导致食材容易串味，而且冷藏室需要温度时，冷冻室被迫制冷，还会出现冻伤食物的问题，所以不建议大家购买。而双循环系统就是包含2个蒸发器和2个风机组成的制冷循环系统，它的优点在于冷藏室和制冷室各自独立，控温更精准，而且分别独立循环，食物相互间不会串味，冰箱的保湿效果也好。值得注意的是，商家说双循环冰箱，你一定要问清楚是双制冷循环还是双风露循环。双制冷循环的冷藏和冷冻是2个独立的制冷系统，相互之间不会串味，更省电。但是双风露循环冷藏和冷冻是同一个制冷系统，只不过有2个风机在吹风，避免不了会串味，效果完全不一样。总体来说，从控温和制冷效果来看，双系统双循环优于单系统双循环，优于单系统单循环。
那多循环系统就是冷藏和变温两者独立，但价格贵，容量还小，相对来说性价比不高。5. 不选高能耗冰箱。要知道，冰箱不同于其他电器，像洗衣机、空调、热水器，只有在日常使用时才耗电，而冰箱常年24小时工作，一直处于用电状态。因此，如果买了能耗高的产品，后期每年交的电费必然是一笔不小的费用。冰箱是否耗电，主要受冰箱自身的能效等级影响。可以肯定的是，1级能效冰箱最省电，像我家那台就是1级能效的，日均综合耗电量标注为 0.56度天，而同型号同容量的冰箱2级耗电量是 0.78度天。其实两者日均耗电量相差并不多，但1级能效冰箱的价格一般来说会比2级能效冰箱贵几百块，所以在我看来1级能效冰箱最省电不假，而2级能效冰箱性价比更高，那高于2级能效等级的冰箱就不建议大家买了。之所以能耗高，也是因为冰箱自身的压缩机也很一般，像标记为3、4、5能效等级的冰箱，不但日常耗电量大，而且冰箱的使用寿命也不长。总结一下，首先选冰箱要买风冷的，风冷不结霜，制冷更均匀。其次，在价格可以承受的范围内，要选个大容量冰箱，可以满足日常的囤菜需求。款式的话，更建议大家选择10字门或多门冰箱，空间储物不受限制。另外，想要保鲜效果好，食物不串味，就要选择双循环制冷系统的冰箱。至于节能省电方面，选择1级或2级能效等级的均可。冰箱作为常见的家用电器，已经是家家户户生活中的刚需家电了。纵观冰箱市场，价格高低差别很大，质量也是良莠不齐。不知道大家购买冰箱时是优先考虑价格，还是更关注品质？在这之前，小东看到网上有很多朋友说，高端冰箱和普通冰箱相比，差别只是智商税。那么事实真的是这样吗？那对于冰箱来说，价格的不同对后期使用上到底有什么影响？这一期小东就拿我家用过的2000多和1万多的冰箱做一下对比，客观的说说两者的区别。我家原来花2000多买的冰箱是一台3门款式，容量只有200多升，而现在花1万多买的这台是款多门冰箱，同样的占地面积，容量却大到400升，空间利用率非常高。分析原因，主要是因为两者在冰箱材质上的选择大有不同，特别是对于冰箱保温层上的用料，高价冰箱更为先进，从而让冰箱的体积上更加轻薄，保温性能也更加出色。要知道，家里的厨房是寸土寸金的地方，同样体积大小的冰箱，容量越大，就意味着能储存更多生活中需要存储的食材，所以说这也是不同价格冰箱带来容量上的差异。再来说说两台冰箱温区上的差异，这个真的是一分钱一分货。我家那台2000多的冰箱只有冷藏区、冷冻区加一个软冷冻区，3个温控室，而且温控可调节范围只有0度左右。而这台1万多的冰箱，除了有常规的冷藏和冷冻区以外，还增加了多个温区，温度可调节的范围也不一样了。比如果蔬室可以在4度和零下8度之间调节，冷冻室最低可调节到零下20度。这就意味着家里的蔬菜、水果、冷冻食品，甚至是冰淇淋，不管什么样的食物都会有合适的温度跟它对应。毕竟不一样的食材需要在不同温度下存储效果才最佳。试想一下，如果是海鲜加工品或者是肉类、鱼类这种不宜解冻的食材，给它们一个适合的温度存储，做出来的口感是不是也更加新鲜？反观我家那台低价冰箱，这类食材几乎都放在一起，想要有精准的温度存储，根本是不可能的。众所周知，冰箱的保温性能主要依靠它的制冷方式。像我家那台低价冰箱，不仅容量小、温区少，而且制冷效果也不好。它的制冷方式是直冷的，虽然价格便宜、成本低，但温控能力差，尤其是冷冻区，经常会结冰霜。起冰霜严重的时候还会结冰，厚厚的一层很让人苦恼。我还曾试过拿菜刀去除霜，而现在用的这台高价冰箱，采用风冷双风道的循环方式，不仅制冷速度快、控温精确，而且不会结冰霜。相比于直冷式的，对食材起到很好的保护作用。当然，有的朋友会说，风冷冰箱也有2、3千价格的，但这个价位的风冷冰箱，大多数采用单风道制冷循环，有食材易风干、串味的毛病。大家在选购空调的时候，经常会听到定频和变频的说法。其实，不同价格的冰箱压缩机也会不同，价格的高低
直接决定了冰箱的压缩机是定频还是变频。这两者使用时间越长，越能体验出使用上的差异。就拿我家的低价冰箱来说，因为是定频压缩机，所以会经常启停，因此在运行中会产生一些噪音，用一段时间还会时不时的出现异响。而这台高价冰箱因为的变频压缩机运行时噪音很小，甚至察觉不到它在工作。除此之外，两台冰箱的工作效率也大不相同。比如在节能方面，定频压缩机频繁启动势必会更加耗电，而变频压缩机不仅省电，而且温度可保持恒定，食物保鲜效果也好。单从外观上来讲，两者的差距就更为明显了。像我家那台贵的冰箱，在卖场看到的第一眼就会让你感觉特别高端，无论是外观颜值，还是颜色的光泽自然感，以及每个边角都和低价冰箱平庸外壳不同。这一点也很好理解，毕竟高端冰箱还有设计成本，多数都是设计师量身打造的。仅从材质上来看，就差异明显。我家那台低价冰箱就是塑料外壳加金属面板，一眼看过去很廉价。而现在这台高端冰箱不仅升级为钢化玻璃面板，而且还是触摸开关设计，非常符合我和家人的审美需求，根本无法拒绝诱惑。冰箱品牌不同，带来价格上的差异也很明显。这次换冰箱的经历，我是深有体会。原来的那台是国产品牌冰箱，优势就是价格实惠。反观现在用的进口品牌冰箱，虽说体积小，容积率高是它的优势，但万元以上的价格，品牌溢价也比较高。所以说，如果是相同技术、相同功能的冰箱，还是不建议大家选择进口品牌。说实话，现在国产冰箱技术也不差，而且售后服务也能跟得上。从这两点上来看，显然要比进口冰箱性价比高。综上所述，从我家两台冰箱使用体验来看，便宜没好货还是有一定道理的，但也并不是说冰箱价格越贵就越好。以我的个人经验来说，选择风冷变频、双循环制冷、1级能效等级，满足这几个条件，几千元的价位里，同样能挑选着性价比不错的冰箱。家用电器在生活中的重要性不言而喻，但是对于一些新型电器，大家对他们的看法却是褒贬不一，好像装与不装都会带来一系列的问题，让人纠结不已。比如下面分享的这4种家电，装了的和不装的网友都纷纷喊后悔。那到底要不要装？或许看完本期内容对你会有所帮助。1. 净水器。家用净水器号称是可以改善用水水质、提高饮水健康的一种新型厨房家电，也是代表家居生活品质感的电器之一。没装的人后悔，网友艾特汤圆很圆，当初功课没做足，只装了前置过滤器，没装净水器。前置只是起到初级过滤的作用，过滤出来的水不能直接喝，平时也就拿来洗洗菜和水果。想要泡茶或者喝干净的水，还得买矿泉水，或者去小区楼下打纯净水，太费事了。装了的人也后悔，网友艾特小妖歪，我家是新小区，又是高层2次供水，担心水质差影响口感，花大几千装了净水器。但说实话，这东西不是一劳永逸的，装了后期还需要维护，滤芯每年都要定期更换，不然堵塞影响水流不说，还会造成2次污染。而且这个净水机还会产生废水，满了之后要人工倒掉，不仅浪费，还比较麻烦。后悔装了净水器，不如喝桶装水方便。小东建议，说实话，绝大部分城市自来水都是合格的，烧开了喝完全没问题。但如果你家水质不好，水垢较多，或者自来水有漂泊粉的味道，那安装净水器很有必要，可以改善水的口感。但也要考虑后期的换新成本，不然买得起用不起，还不如直接喝矿泉水省心。2. 洗碗机号称是缓解家庭矛盾、解放双手的神器，比手洗的干净省水不说，同时还能消毒、杀菌、存储碗筷，完全取代消毒柜。没装的人后悔，网友艾特幸福的西兰花，真后悔没有预留洗碗机位置，相信没人会喜欢洗碗吧。我家当时水电结束，想装的时候说不好改了，老公安慰我说他洗，后来啪啪打脸。最近老是刷到洗碗机提升家庭幸福感，越发的后悔了。装了的人也后悔，网友艾特空空的203师，清洗前摆放是真的麻烦，根本不存在彻底解放双手，稍微放不对就洗不干净。而且别管几个碗，也要听它哗啦哗啦洗1-2个小时，耗时又耗电。关键它还需要额外耗材，什么光亮剂、软水盐、洗碗粉，一个也不能少，可比手洗的成本高多了。入住大半年就用了7-8次，有点后悔了。小东建议，要不要装洗碗机取决于家庭需求，如果人口少，平时也不咋做饭，就没必要装。要是天天在家做饭，
碗筷还多的家庭就非常建议装，这种花点小钱就能解决90%的饭后家务，节省出1日3餐的洗碗时间，洗得干净卫生，烘干后还热乎乎的，简直不要太划算。3. 中央空调制冷效率高，舒适感强，隐藏式安装，装修颜值也高，更节省空间，堪称是提高生活品质感的标配。没装的人后悔，网友艾特向生活比个耶，我家房子本来就小，客厅又多出一个立式空调，占地不说，还很不方便，而且说到底也不如中央空调美观有档次。后悔没装中央空调，这种贵机风感也没办法和中央空调媲美。装了的人也后悔，网友艾特是静静呀，说10个装中央空调的人8个都后悔了，我就是其中之一。花大几万装的品牌中央空调，6匹1拖6，夏天的电费高的着实惊人，1个月基本都在2000度左右。还有中央空调的噪音还大，晚上开呼呼的声音非常明显，而且制热效果也很一般，和普通挂机差不太多，功能又少，维修还麻烦。小东建议，中央空调在装饰上可以与吊顶融为一体，整体美观性绝对更胜一筹。而且出风时不会直吹人，室内温控能力也强，舒适感是贵挂机不可比拟的。但中央空调压层高，维修难，耗电高，噪音大，也是实打实的缺点。所以中央空调更适合安装在大户型或者别墅用户使用。户型小、房间不多的普通住宅，还是使用柜机或挂机，性价比更高。4. 零冷水热水器。什么是零冷水？说的直白一点，就是有了这个功能，热水是即开即热，让你洗澡和淋浴时体验到秒出热水的幸福感。没装的人后悔，网友艾特最爱这小曲，我家热水器安装在厨房，没装零冷水的。厨房水管离得近，差不多10秒内就能出热水，但卫生间离得远，大概1分钟左右才会出热水，等待时间长不说，还浪费水，有些后悔了。装了的人后悔，网友艾特小妮子的家，并不是选了零冷水热水器就可以，还要加装回水管做热水器循环，耗材大，成本高，是跑不掉的。而且想要实现零冷水，前提是要保证水管里一直是热水，所以即使你不用，热水器也会时不时的不停工作，每天听着轰隆隆的噪音声，真的很糟心。同时还要伴随着燃气、电费的成本增加，装了不敢用，也真是心塞又无奈。小东建议，零冷水热水器不是生活的必需品，它是需要花钱来提高生活舒适度的电器。如果你家面积大，用水末端离热水器距离太长，不想冬天遭等待几分钟冷水的罪，建议可以考虑上零冷水。否则房子面积小或者不介意多等一会出热水的话，不装零冷水省钱。以上这4种家电都是生活中口碑2极分化的电器，有人把它们当成宝，用过直呼真香，也有人对它们嗤之以鼻，用过几次就闲置吃灰了。因此建议大家考虑入手前要权衡好自己的实际需求，别白白花了冤枉钱，交了智商税。入住新家大半年了才发现的这6个装修苦果，后悔知道晚了。1. 金刚网纱窗。也不知道近些年装修是刮的什么风，家家户户几乎都装的这种纱窗，看着很厉害的样子，结实又防盗，但其实真的是外强中干，真的是到入住后才发现它一点不实用，挡风不挡灰也就算了，还进毛絮不挡小飞虫。后悔当初没做功课，现在才知道还有一种高透网，也是金刚纱的一种，它比金刚网更细，网格洞也小，一点不影响通风和采光，关键是能防得住蚊虫。2. 卫生间隔音棉。我家的卫生间明明包了隔音棉，但是半夜还是会被楼上邻居家冲马桶的声音吵醒。后来才发现隔音棉买错材料了，根本就是包了个寂寞，白白交了个智商税。还未装修的朋友千万要注意，一般你家楼下5金小店卖的都是黑色的保温棉，一点隔音作用也不起。记住，表面涂银色的那种才是隔音棉，厚度要选2公分以上的。另外，弯头和回水管位置最好再包上阻尼片，效果才好。3. 家用跑步机。原本想着疫情风控在家时期可以天天跑步锻炼，结果就是刚买回来的时候跑那么几次，等新鲜劲头一过就再也提不起来兴趣了，白白浪费钱。大半年了，最终还是沦为了我家阳台的晾衣架。所以也要奉劝朋友们，跑步锻炼身体是需要恒心的，3天打鱼2天晒网的人最好别买。4. 客厅投影仪。现在年轻人都喜欢在客厅装投影仪，不可否认，投影的效果要比电视大很多，而且方便移动，不占空间。装上一面墙的投影幕布也更显档次。但如果对画质有要求的话，真的要谨慎选择。实话实说，它的观看体验和液晶电视相比，差的还真不是一星半点。就拿我家来说，白天光照墙的时候，投影的画面会泛白，根本看不清。
光源亮度不高，抗光性也差，晚上观看的时候不关灯也影响效果。5. 阳台推拉门。现在装修流行把客厅和阳台打通，通透，视野好，还显得客厅空间大。但选择保留还是拆除推拉门，真的是分地区。我用亲身体验告诉大家，住在北方地区的朋友，保留推拉门非常必要。我家阳台打通之后就后悔了，冬天在客厅待着一阵子就感觉到冷，还会明显感觉到风。夏天开空调也不凉爽，冷气全串到阳台去了，还更耗电了。6. 地面柔光砖。都说深色亮光砖不能选，太显暗，地面还反光，也避开了哑光砖难打理的坑。但没想到的是，花大心思选的素色柔光地砖还是踩坑了。现在才知道柔光砖也分好多种，我家的这种叫柔抛砖，其实就是把亮面砖磨成柔光了，特别难打理，天天撅那块擦地，还怎么都擦不干净。也提醒大家，选柔光砖一定要看釉面，买肌肤釉或者是断光釉的，千万别选错了。